你好，我是孙第一，一个智能好物开箱体验 UP 主。今天我们要开箱的是我使用已久的空调伴侣。我这款是绿米空调伴侣1，当时好像卖199元吧，现在米家79元就可以买到了。整体外观是纯白色和黑色的配色，整体设计简约。红外遥控区域隐藏在黑色区域内，底部是重置键，还有一颗 LED 指示灯。这个外观打几分？直接插在插座上，再把空调插头插上，打开米家 APP 连接即可。会让你选择品牌，匹配空调遥控器，一个一个测试确认就好了。感谢各位的点赞、收藏、投2颗硬币，匹配成功进入空调控制页。整个页面设计也很简单，上面是温度、制冷、扫风、风速、电量、功率、开关按键。调节温度、风速、速冷、扫风、面板灯光、模式、安睡模式、定时、延时关空调等。小爱也可以语音控制，我们试一下。同学，在。关闭卧室空调。显示。同学，我在。打开卧室空调。收到。同学，在。卧室空调降低1度。收到。同学，卧室空调升高1度。收到。总结一下，空调伴侣可以实现非智能空调智能化，通过手机 APP 和小爱控制开关温度、电量统计、定时开关等指令，非常适合家里的老空调智能化。租房不方便购买智能空调的朋友，大家觉得值得购买吗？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对开箱体验感兴趣，可以关注我，我是孙之一，我们下次再见。